你找风是不是呀？号不要啦，不要号啦。OK OK。 这是一个问题。我靠，不是你不知道，可以投诉到官方的吗？啊！我听到你了。你他妈来搞我！我操！你跟他吵架，你来搞到我头上了，你真是没妈呀！你这是。 劝都劝不住，真恶心！这段位真难上，这些摆烂哥，这些水鬼，耗都不下了。 你妈的下路，他们俩吵架，不去搞他妈辅助，搞我，靠！是时候了。 你说这怎么不骂人？他都恶心人家，这个东西我操了！这要是我连跪遇到他，我不是炸了？我直播间不是又没了？这我还是没有连跪，我连跪遇到他，我不是炸了。差不多是时候了。真恶心呀！真恶心。 给我一个投降的机会呀！臭鱼烂虾去！那大号打了一把臭鱼烂虾去，小号又打了一把臭鱼烂虾去，我2个小时在这里摆烂，加个500。
兔。这个可以。混蛋，别吃我刀了。莫非能赢？我怎么看到胜利的曙光了呀？别吧，怎么5-3了呀？不过这……哎呀，莫非能赢？是摇还是不摇？别给我希望，我们15点了，我真的别折磨我。等我打了个30分钟又输了，真是恶心了。15点了。这小子没学艺。牢笼往下捋，哎，为什么我在这里做天牢啊？辅助呢？我的辅助呢？我的队友呢？我干嘛在这里坐牢啊？快来呀，我藏不住了。他是有 A 我一下就 A 我一下，是摇还是不摇，这是一个问题。靠了，我队友怎么在上路？他们俩吵架呀，吵架把我赶到下路来了，然后他们在那里摆烂。他俩站在上路，我三个人吃兵嘛。人家有疾跑，他一来人他就开疾跑。好菜啊，他们这辅助。他们辅助补位的有机会的。你又过来分钱，本来就不富裕的家庭。在本不富裕的家庭里雪上加霜。是摇还是不摇，这是一个问题。带他给了吧，我就上路。
不要了，这破的。再奔不富裕的家庭力学上加霜，我被他们搞炸了，你看我补刀等级，我刚八级，这个九级，神话装备。差不多是时候了，一脚踢到我命脉。 他一脚把我踹死，真痛啊！神圣分离。 要兄弟的命啊！呼呼呼呼呼呼！别别别，我惹不起你，别踹我，别踹我，真痛啊，打的！ 炼金又上比赛了吗？上哪个比赛了呀？又上比赛了？不，前段时间上比赛了吗？怎么的又上比赛了？什么比赛？20 K 炼金辅修，那有这么看重？这辅修。 你说明天我们负 W 试一下，炼金负 W 看厉不厉害？我们不负 E 负 W。这减的别人走不动道了，减速 70%。 交成绩的箱子，开地，开地，这么多，我不上了，兄弟。 了呀！
他们的乌鸦好猛啊！你自己不放技能，刚才秒蓝枪可以秒得掉，我觉得。我一点蓝推特棒，他接一套可以秒得掉。 他们都没技能了，把我吸引了一波火力，都打的是我呀！哎呀，好难呀！这波我们死了几个？死了我跟豹子，死两个。二了你们，那没事。 我们这阵容军事也是输啊，对面是露露加大嘴，这本来丢过去应该打过了的，我W是大嘴这个位置，开的是蓝枪，感觉我没什么问题。 干掉了！打不动人呀，一个辅助也没人跟对面全部来了，感觉我顶线号点的也跟不上他们。这我打这个辅助也打不痛，我也没什么伤害。 我们这把伤害都好低，伤害都太低了呀！ 都打不出伤害，这阵型就打不出，没个控制，没个 AOE， 全是单体伤害，他们技能不中等于没有伤害。我没出恶魔之用，伤害又很低，死循环了。死循环了呀，兄弟们！ 接歪送的礼物，这个阵容差太多了。那前面这个 ADC 不好玩，现在好好玩有屁用？前面搁在那摆烂。跳门就看到，别理，走向。耐心不是命。 带吧，大龙就没了。我们杀的挺厉害。